三战苏菲陈雨菲愈发成熟，要守好自己的这一分，轻轻地握了握拳。北京时间9月29日，2-0轻取泰国选手布桑兰，羽毛球女单奥运冠军陈雨菲迎来了第三次苏迪曼杯之旅的第二场胜利。这段时间对于陈雨菲来说是一场忙碌的。9月29日，面对整体实力更强的泰国队，陈雨菲再次上场，她的对手是世界排名第13位的布桑兰，具备一定的冲击力，不管对手如何，站上赛场陈雨菲就会拿出非常严谨的态度，尤其是团体赛，团体赛每一分都很重要，我要积极调动自己，很快投入比赛。